手游酷玩。大家好，我是来自手快的，在这里今天给大家带着游戏呢依然是和平精英，然后今天继续玩这个极寒模式，然后也是跟我的老牌搭档一起了，这个我俩已经一起玩过很多期了，所以说这个默契度还是有的。现在呢也是分批的搜房子，然后他告诉我说他需要一把狙击枪，然后还希望有一个野牛，野牛身上我是有啊，但狙击枪我确实没有，所以说我也没啥太好的办法。然后这个 M4 呢现在也是身上是带有的，然后我俩现在也是决定去要个圈，但是我已经是看到人了，他应该也看到了，然后我问他，我说你自己能打不，他说应该是没啥太大问题，所以说我也是没有太过于较真。然后我现在也是看了，然后我直接在远处用 M4 将这个人淘汰啊，这个击倒之后呢也是直接上去将他补掉，因为附近肯定是没有队友的，这个人很明显是一个人机啊。在我淘汰他之后呢，我的队友也是淘汰了两个人，看来他那边的人机还稍微多一些啊。现在呢其实身上的一个物资是足够的啊，无论是甲还是一个装备啊，都是足够我们去支撑一段时间的。现在呢他也是越战越勇啊，这一会儿就已经是淘汰了好多人，基本上是拿下一个三四杀吧。然后我俩现在是处在一个比较尴尬的地方，这个地方呢就是极寒已经来了，然后我俩现在也是在这个圈外，然后他告诉我说我俩克这个紧急暖宝然后直接走，这是一个比较正确的一个策略。紧急暖宝是持续30秒让你的体温不会过于下降，那这个时候呢大家就可以利用这个暖宝的特性，在暴风雪来临之前那段时间直接载具或者是直接用自己的脚力就可以走了，这个是确实是比较正确的一个方式，但是大家一定要稍微掌握好这个时间，因为寒夜模式下的一个血量的消耗呢是非常严重的，所以说大家的血量如果说消耗太大呢会比较尴尬。我现在也是看人了，然后问他看着没，他告诉我说他看着了，然后开枪一直没有击倒这个人，然后也是直接将这个人碾死，碾死之后呢也是没碾死啊，这比较尴尬，然后我也是直接下车给他补了。补完之后呢也是稍微捡一下他包里的东西，他包里有两个灯，对于我来说还是比较有用的。然后现在呢也是直接上车，我告诉他我说快点走，因为我刚才是在远处听到枪声了，我怕是打我们的啊。然后他他这个就是捡包比较磨叽啊，他什么都想要。上来之后呢也是在这地方展示一下我自身的一个车技啊，这个确实是比较好出去啊，这个大家只需要前后就行。其实很多时候这个车是没有必要说过于就直接将这个车放弃掉的，因为这个车卡在墙里啊，其实还是有别的办法是可以解决的。这个空投呢是我通过无人机才发现的啊，这个无人机在这个极寒模式下其实是有点用的，你找一个比较安全的地方呢，它可以去帮你勘测附近到底是有多少人，然后这个人到底是真人还是电脑，然后以及哪地方有空投或者集齐你需要的物资等等。我现在呢也是看到人，然后他也是骑着这雪摩托非常的快啊，然后点了几枪之后呢他也是走远了，这就没啥太好的办法了，因为雪摩托的一个速度还是非常快的。我现在呢也是这俩人怎么还过来了，然后我也是在远处直接点死了一个，点死一个之后呢我告诉他我说这附近有人，但是他说他不太想过来啊，然后这就比较尴尬了。我现在也是直接开启了这个灯，这个灯其实开错了，然后炸了一颗手雷，这附近肯定是有人，那我也没有任何的办法，我选择直接将这个人又出现一个人，然后再一次将这个人击倒，击倒过后呢也是选择直接将他补了，补了之后现在这个位置就比较危险了，我现在拿下四个淘汰，四个淘汰之后举了一个灯，但是我不确定附近还有没有人，附近还有人，我直接被击倒了。我被击倒之后我问他，我说你能过来不，他说不行，我说那我死了，那我现在就转移到他的一个视角上，然后他现在就在这屋里猫着，我说你别在这屋里猫着，这附近有人，而且你开这个篝火太明显了。他告诉我说那我没办法，我现在出去我估计也拼不过，我说你小心点脚步声，然后他告诉我说行，我现在就是看他怎么死的就完了，他肯定是过一会儿就直接消失了，这个肯定会被融化。现在呢还在这悠闲打药呢，你瞅着的啊，我现在已经是在我的耳机当中是听到这个脚步声了，就在他身后，然后我告诉他我说你回一下头，这个你后边还是有个窗户你不知道吗，然后他说啊那刚想回头就死了。那本期视频啊到这里差不多就结束了啊，今天给大家带来游戏呢依然是和平精英，然后给大家带来的是极寒模式。如果你喜欢此游戏请关注我们手游酷玩，感谢您的本次观看，让我们下次再见。